水浒传中的坡刀究竟是什么？它为什么会广为流行？水浒传中有一件兵器的出镜率提高，据统计前71回中该武器就足足出镜了188次，甚至大半好汉用过该武器，而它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坡刀。但许多人不知道坡刀究竟是什么东西，这个武器怎么就变得如此热门？以往很多人认为是施耐庵本人太喜欢坡刀了，所以才忍不住描写它，实则不然。坡刀流行的背后实际上是有社会因素的。一，水浒传中坡刀与明清坡刀并不同，许多古装电视剧中其实在一定程度上还原了坡刀的模样，大家对坡刀呢应该还是有一定印象的。电视剧中的坡刀就像是简易版的偃月刀，没有偃月刀那么长，也没有那么重，更没有那么精美，总之呢就是一件刀身很大的长刀。电视剧主要取材于明清时期的坡刀，它又被称为帛刀、坡刀。当然了，清代将其用为军队的制式武器后，又为其取了个学名叫宽刃大刀。央视版水浒传中好汉们就拿着这种坡刀，连宋江在江湖赶路时都扛过坡刀。实际上明清坡刀与宋元时期的坡刀恐怕不太一样，宋仁宗时期朝廷想要在民间全面禁止坡刀，而当时的利州运转使陈贯在一封奏书中说，着裤刀与短枪杆主杖头安者谓之坡刀，安短木柄者谓之赊刀，并皆着裤。赊刀是民间日用之器，川峡山险全用此刀开山种田，谓之耕火种。也就是说，坡刀实际上是民间日用之器，可以用来开山种田。那么我们再看明清的坡刀形制，它显然压根就不是农具，而是正儿八经的用来搏战的沙场利器。宋史有一部军事学著作名叫《五经总要》，它收录了当时军队中所采用的军事理论、军事技术，当然也包括各类主流兵器。该书成为了当时军事学的教科书。而在刀具方面，它收录了手刀、吊刀、戟刀、曲刀、偃月刀、眉尖刀、凤嘴刀、笔刀，将其称为刀八色，也就是刀的八种形式。其中呢，并没有提到坡刀，可见宋史并不将坡刀视为军备，也印证了坡刀更多是在民间流行。明清时期的坡刀呢，看起来实在是太过于威风了，想来是因为宋元时期坡刀经常被民间武者滥用，结果民间将它越改进越像是一件兵器，最后变成了明清时期的模样，甚至足以胜任一些正规军事环境，由此被收录为部队武器。水浒传虽然在明清经历过不小的改动，但毕竟原著创作于元末，写的也是北宋时期的故事，依托的更是宋元以来关于梁山好汉的各路话本。那么水浒传中的坡刀更应该接近宋元时期的模样，而非明清。所以说央水版水浒传中的坡刀很有可能是错的。至于宋元时期的坡刀究竟什么样，这个其实很难说，毕竟没有留下图，后人只能靠猜。而如今南方有一些地区啊，把一些打柴除草的农具称为坡刀，此坡刀很有可能就接近于宋元时期的坡刀。二，坡刀为什么流行？坡刀流行的原因呀，不难想，宋朝是禁绝民间武备的，别说铠甲、弩这类重型武备，连刀都不许民间私藏，士兵、官吏的武器平日里也得放在相关机构保管，需要用时还得报备。宋朝关于武器的管理极为严格，那么民间就不太容易获得军用利器，即便有，民间好汉也不可能带着它整日乱逛，那不就是给自己找麻烦吗？这种利器啊，可不好藏，被官府盯上可就麻烦了。按宋朝法律，资序的武器必须在一个月内上缴，不然就会被直接问罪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朱仝曾入柴进庄园，见庄园内四处都是军器，因此判断这个庄园主一定是官宦之家，也反映出当时宋朝对武器的管制极为严格。而江湖人劫掠也好，护身也罢，手上总得有个家伙才行了，为图方便，他们就不得不找个平替。那么作为农具的坡刀无疑就是很好的选择，朝廷管天管地，但百姓他开山种田总归是一项正规需求，朝廷一开始没有过多干预，于是默许了民间坡刀的存在，江湖好汉们敏锐抓住了灰色地带，开始用坡刀行走江湖。从水浒传描写来看，坡刀平时是散装的，有需要时卢俊义便取出坡刀装在杆棒上，三个丫儿扣牢了，赶着车子奔梁山坡路上来。这也是关于宋朝坡刀的唯一一处用法描写，可以看出坡刀平时可以当短兵使用，而将坡刀刀刃与棍棒一组合，这就是一件长兵器。而在官府看来，你走江湖只不过是带了一根棍子和一把柴刀，并没有携带制式武器，也就不会过多难为人。当然了，宋朝很快就发现不对劲儿，也就有了视频之前提到的仁宗下诏禁绝坡刀一事，此事甚至影响到了普通农民的日常生活，因此有地方官出面请求朝廷收回成命，但朝廷并没有搭理。不过上有政策下有对策，坡刀的使用太过于广泛，
若想真的全面禁止泼刀，行政成本实在是太高了。所以这项政令呢，一定程度上是浮于表面了。起码一些深山恶水是不在乎你朝廷的泼刀禁令的。按照宋史记载，先是岭南为盗者多持泼刀，仗嘴轻不能进。岭南呢，也就是今天的福建、两广等地，当地盗匪的武器就是泼刀，朝廷也很难管到他们。后来朝廷加大禁令，将制造泼刀的铁匠一同治罪，但成效依然不理想。久而久之，江湖上善使泼刀的形象也流传了起来。所以宋元明时期的话本、戏剧以及小说中，不少盗匪就用泼刀，在《水浒传》中更是几乎到了人手一把的地步，只要遇到险境就必有泼刀出现。可见并不是《水浒传》作者极度喜爱泼刀，而是因为作者想要尽可能还原社会，所以他不怎么去写擂鼓翁金锤之类的花里胡哨的武器，而是描写了江湖上人人都在用的泼刀。三，作为权宜之计的泼刀日后失宠。说起来呢，泼刀只是民间好汉们不得已而选择的代替品，泼刀与正经的军用武器差距还是很大的，毕竟军用武器用的材料想必会更好，而且军用长枪、长刀的锋刃与长杆的结合要更加严密，不像泼刀是组装出来的，真要和人对垒交锋，坚硬的武器自然要更占优势。泼刀它既没有很好的考虑平衡性，刀头还很有可能会被打飞，所以我们可以很明显看到《水浒传》前期频频出现的泼刀，到了后期竟直接失宠。泼刀在前71回出场188次，后49回则仅出场了34次。在这34次里，有不少还是田虎、王庆一方在用，正儿八经变成官兵的梁山好汉们反而不怎么用了。除了个别步战头领，他们实在不会别的武器，才会继续用泼刀。而像林冲、杨志等人，他们在前期走江湖时都用过泼刀，中后期他们但凡出阵必用长枪。说白了，梁山投靠官府后有了更好的武器，自然就用不到泼刀了。梁山好汉的待遇变好了，但也失去了往日快意恩仇的风姿。尽管他们的忠义精神未变，仍旧是急公好义、嫉恶如仇的好汉，但对许多读者来说，恐怕还是更喜欢提着泼刀快意恩仇的梁山好汉们，而不是腰挎刀提长枪的朝廷鹰犬。下一节咱们聊聊鲁智深到底是不是梁山上唯一一位好人。